没有很排斥他，但至少也没有那么喜爱了。我唔會同 IQ 低嘅人講嘢嘅。对对对，给了一个红包。我说这个电影是讲什么的？不知道，导演是谁？不知道啊，通通不知道。我女儿跟我说，它上面还有很多小朋友在。这个就是《新少林五祖》里，我跟李连杰老师躲在那个墙角。我说我还有一些小兄弟。爹，我想翻去馬家救我嗰幾個細佬。有義氣。係咪就係拍完呢4套戲真係停咗咧？係咪有冇話黃晶導演想繼續揾你啊？或者你真係都係想專注學業，所以就冇繼續拍咧？嗰陣時其實點樣咧？嗰陣時就是拍完《给爸爸的信》之后，第一部分的合约已经结束了，就完结了，所以现在就面临了一个问题，是不是续约，还是说就不再拍了？所以当时其实两种声音都有了，就是都有觉得要继续拍，也有觉得不要让一个10岁的孩子每天在剧组这样的环境中，把它当成一种自己的那个时候的生活，总觉得不太好。后来我母亲还是想了想，觉得还是让我回北京读书吧，去过一个10岁孩子应该过的生活，这个是比较重要的。对，所以当时就回到北京去继续读书。但是其实对于我个人而言，我是真心的，并没有很留恋当时在剧组的生活。其实刚刚来香港拍戏的时候，比如说像《赌神》的时候，然后甚至于到《小飞侠》的时候，都很新鲜，觉得很好玩。但是拍到《给爸爸的信》的时候，就是这种新鲜感一过去，你就发觉这种每天像一个职业演员一样在片场这样的事情，好像对我来说。当然没有很排斥他，但至少也没有那么喜愛了。對，所以後來我母親做了這個決定，說回去上學，我也覺得 OK 的。但係有冇一個原因？有時係咪阿發哥咧？有冇話即係有肯定是有，揾你，對，即係俾咗5000蚊你係咪？對對對，給了一個紅包，然後跟我母親說過，就是說。說孩子還是要回學校去上學，他覺得這條路是一個正確的人生道路。我覺得我母親一定是很聽了發哥的這個意見。係咪06年開始咧？你又再拍翻電影、拍翻電視劇啊咁樣？即係咁多年啦，冇再做翻影視行業啦。嗰陣時係個感覺點咧？即係就是感覺天翻地覆了，就完全不一樣了。其實在我回去上學的這段時間。我說實話，我都沒有想過能夠再回來拍電影，就覺得已經這件事情離我很遠了。但是其實自己對電影一直喜愛，喜歡看電影，然後也喜歡看別人的表演，然後會去評論，會覺得如果是我會怎麼樣，就是還是會喜歡。但是就覺得沒有什麼機會了已經。然後但是命運就是這樣，就是在我大學畢業的時候，畢業的前1個月。就有一部電視劇找到我，就是當時在內地叫《少林寺傳奇》，然後他有3部他要拍，然後當時我覺得哇，3部好像又可以至少要撐2年都好了，然後再想想自己真的其實挺熱愛這個，那就不妨再去試試至少2年都有事情做也是好的，所以就又回來拍戲。对，然后再一拍之后，你就慢慢的发觉原来你自己还是离不开，但是呢，就像你刚才说的，这种感觉已经完全不同了，就是别人对你已经不能再要求你当时在香港所有人看你的那个样子来要求现在的人这样对你，所以那个时候都会有一点点心态上的失衡，就是会觉得哇。原來這麼殘忍嘛，就覺得哇，好像以前大家都覺得我那麼好，然後你再回來的時候，好像就像一個素人一樣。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素人的是什麼意思？對，就像一個素人一樣。對，當時會有一點點那種心理上的變化，但是還好，我覺得我自己調整的能力也比較強，有通過可能1年2部電視劇這樣，我就習慣了這樣的事情。因為咧，你真係啦，之後你都有再拍翻香港導演嘅戲，即係好似徐小明導演嘅《奪標》啦，係啦，同埋即係徐克導演又係啦，《智取威虎山》啦，即係
之後你睇咧，你大個咗你再拍翻香港導演嘅戲，你點咧？嗰個感覺係佢哋嗰陣時現場點樣嘅？我说实话，就是当我再拍戏的时候，每次当我回来拍香港电影，就是有一种很适应的那种感觉。这种感觉就是我很习惯所有的香港团队的工作方式，以及他们对于拍戏的这种习惯，我很舒服。所以其实这么多年之后，第一次再回来拍真正的香港电影，其实就是你刚才说的徐晓明导演的《夺标》。对，当时也是阴差阳错在横店，我同时拍着另外的一部剧，然后我要来这边嘎戏，对，所以当时也是每天都没有觉睡。我一开始他找我的，我说导演，我可能没有时间，我说我那边也是个男一号的这样的一个角色，而且每天打，我说我可能不能来。然后我觉得这个时候就展现出了香港电影人的这种特别智慧的东西。徐导就说没问题，只要你个人的意愿是愿意来，我一定有办法把你拍到。我说真的吗？我说这么多戏，他说我一定可以做到。我说 OK， 我说那我当然愿意来，有这样的机会。后来果然他就会跳掉拍了，因为导演经验很丰富，他都会跳掉你的替身或者什么一些背影的东西，就只把你的脸拍完。我觉得很厉害，很厉害。如徐克導演呢？徐克導演就厲害，我就沒有什麼資格去評論徐克導演，因為我覺得後來參與到徐克導演的電影當中，我也是真的是衝着徐克導演的名字去，然後很崇拜的，想看看徐克導演是怎樣拍戲的，然後但是在裏邊演的一些角色都沒有那麼重要，都沒有什麼機會跟徐克導演去見面交流交流一些東西，但就是會感覺徐克導演就很厲害啊，然後他是在美術造型上就非常厲害啊！對對對，即係你再受關注啦，我諗係即係幾部即係好似目中無人啦，兩集啦，同埋即係東北警察故事三集啦。但係你而家再拍呢啲動作片，我諗係咪你嗰個參與度高咗好多啦？真係，你真係會同佢哋真係傾啊定點？對，就是其實這個就已經談論到網絡電影的時代了。網絡電影的時代，是對我來說是一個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時代。我在網絡電影裡面我拍了很多部，然後我從中，我在拍攝網絡電影的時候，讓我嘗試了很多完全不一樣的角色，讓我嘗試了很多不一樣的表演方式，然後讓我不停地在修正自己的這條表演的路。就比如說我這部電影，我往了這個地方演，我往這個方向演，看完之後觀眾，哎，謝明這個好，我很喜歡你這個，這種感覺就像東北警察故事第一部。就是這樣的感覺，我喜歡你這個，哇！我第一次知道，原來我長大之後，我第一次知道原來你們喜歡我這個，對，之前拍了那麼多都沒有過，然後我就好，然後我就再拍另外的一部，那我說我往這邊嘗試一下能不能行，又拍了一部《目中無人》，啊，我們也喜歡你這部，啊，我說我大概我知道你們喜歡我什麼，然後之後就在這條路上，然後開始有的時候可能再嘗試一些新的。觀眾的反饋是不好的啊，那我說這樣不要，所以通過這些電影，其實我慢慢的已經找到了一條，至少我認為至少不會犯錯的表演方式，對。然後在動作上，因為找我肯定是打嘛，這個肯定是沒有話講。然後我雖然在經費以及時間上，我完全沒有辦法跟以前的香港電影比，也沒有辦法跟那些大的那些武俠片或者那些比。我們通常一部網絡電影的拍攝時間其實就是18天到20天，對。然後還有很多場大戲，所以我當然也會跟動作團隊，就是說我們盡量不去降低我們的要求，我們要把東西做好，但是呢，我們又不要過於的執拗去拍這一個動作，因為我們還是需要一個看起來很漂亮的、熱鬧的一個場面的東西，所以這種取捨是我們在拍網絡電影當中一直都在探討的一件事情。咁佢哋講翻今次啦，係啦，火精眼咧，真係好犀利，大家係啦，即係嗰陣時最初係點樣去構成呢套戲嘅咧？即係好似有 Kenji 上做導演啦，跟住有阿 Frank 啦，即係阿許學文就係就監製啦，係點樣個寫劇本咧？係阿江生係點樣揾你咧？當時我記得是
我接到我一个朋友的电话，是老板姜老板找了我那个朋友，然后传了一个话给我，就是说，说姜老板想拍一部动作电影，然后我说姜老板是，他说姜志强老板，我说好，然后我说这个电影是讲什么的，不知道啊，我说叫什么名不知道，导演是谁不知道啊，通通不知道，就是有一个想法。然后，而且后来他传达了一句话，我觉得说的非常诚恳，说姜老板说，这部电影能不能成功，他不知道，但是呢，他希望试一下。我觉得这句话说的很诚恳。如果你说我们要拍出一部什么什么的电影，一定，我觉得好像也有点过分，就是感觉还没有开始拍就说了这么大的话，但是没有，老板说的话让我非常非常信服。然后就隔了差不多半年。我就开始慢慢的知道这部电影当中的主创团队是谁。当我知道导演是古原健治的时候，是 Kenji 的时候，我一点都不夸张，我当时就，我说这就是我想象中最完美的这个人选，真的，我一点都不夸张。在我的当时的我的想法就是，我觉得至少当时是动作，如果是 Kenji Kenji 来做，一定是非常棒的。但结果他是导演，哇！然后当我知道又邀请了这些世界上这些动作演员来的时候，OK， 我马上就从兴奋的心态当中冷静下来，然后我就知道自己将要面对的是什么。就是我觉得大家其实有一个想法，就是希望可以拍出一部世界上最好的動作電影出嚟。這種感覺我很強烈。咁拍攝嘅期間，你有冇話要即係將自己咁多年嘅動作嘅經驗咧，去同佢哋即係點樣去交流啊、分享係點樣咧？嗰陣時其實咁多年。其實當我知道這部電影的開機時間的時候，那個時候差不多有半年，還有差不多半年的時間，我就開始自己訓練，然後就練習了，就把我以前小時候訓練的那些東西重新拿回來練。就希望可以自己在系統的訓練當中，把自己的那些身體條件調整到一個最好的時候。然後，因為我不知道他要怎麼拍，但是當時在我看來，我想象中也許會拍成導火線或者殺破狼的那種樣子。這是我自己腦海裡猜的。然後我就開始朝着那個方向去準備自己的身體。然後差不多開機前1個月的時候，Kenji さん給我發了一個他們關於我這個人物的打鬥風格的訓練視頻，然後我當時就是這樣，我當時打開之後我看完之後，我愣了10秒，然後我就又看了一遍，然後把它放下，我說這是什麼風格啊？就是我感覺好像有點沒見過，那種感覺非常奇怪，就是你再去看的時候，你覺得這些動作也都見過呀，但是為什麼組合在一起，你會覺得非常不一樣？然後我就問 Kenji 哥，然後我就是說，我們這次大概是什麼樣的風格？然後他跟我說了一些他想要的東西，就比如說，他非常希望看到我有中國武術的影子，他希望每一個這裡邊的人物都有自己獨特的動作方式，所以我說OK，我說如果你需要我有武術的底子，所以我就開始練習回傳統武術裡邊的一些東西啊，就是很基本功的東西也好，或者這些拳法的這些東西也好，就開始練，然後真正到了劇組開始進行訓練的時候，那個時候我就其實就已經準備好了。咁邊一場你係較為即係拍得都幾辛苦啊？都辛苦啊，拍動作片都辛苦。係咪即係喺個籠入邊嗰場啊？定或者係結局嗰度都好犀利係咯？打得。其實這個火遮眼，我覺得其實是每一場戲都非常辛苦。其實從訓練開始就很辛苦，但是我認為反而對我來說回想起來沒有那麼困難。其實是因為我做的心理準備做得非常足，就是我把它想的簡直就是不是人過的日子，我給自己想到了那樣的一種思想準備，所以在拍攝當中，當然只是辛苦，對我來說確實不是什麼最重要的事情。然後而且我們在之前訓練的時候，
大家慢慢的有很多时间从不会到会，从不熟练到熟练，有一个这样的系统的过程，我觉得这样挺好的。而且到了现场之后，我们也不需要费精力去记东西，只是完成，会变得纯粹很多。对，所以其实火车也辛苦，但是我觉得对我来说还没有说到那种极限的那种位置啊。是。有冇話真係較為深刻嘅邊一場？有冇話真係？肯定是就是在那个 Tiger Club 那个八角笼里的时候，跟那些人打的时候，就是那个里边有一个镜头，我不知道你记不记得，就是我拿出锤子，然后一路打这些人，然后一路踩往上去。那个动作我们在1个月的训练当中，前期1个月，我们一共训练过3次，就是有3次用专门的时间练这一个动作。我印象中我觉得我练过6、7、10次是肯定有的，但是就是没有一次成功过，就没有一次成功过。到开机之前的那一天还在练，还没有成功。然后当时的他们就说：“哎，我们现场去撞吧，现场撞吧。”我说：“好。”然后等到拍的时候，拍了4、5次，就都是一样的，就是一打就从那个人身上掉下来，一打就掉下来。这个是我在拍火车眼的时候，我第一次有一种绝望。我说这今天怎么办？我说我又怎么收工？然后我说会不会我再几次之后，导演觉得不行，他就要换一种拍摄方式，比如说分切一下2、3选1。我说如果真的是那样，就太遗憾了。然后就越是害怕，你越做这些动作的时候，你越会小心翼翼，害怕不要摔倒，不要摔倒。然后又拍了差不多5次，然后我整个人就火了，就恼了。我说这么难吗？我说这个东西。然后我说完之后，我说来拍吧咱们。然后那一刻我就气自己，然后我就什么都不想了。我不想了，我不管这一脚踩到什么位置，什么稳不稳，站稳没有站稳，我不管，来开机，然后就开始疯了一样打。反而是这样，你会发觉越来越好，越来越好。到最后拍完那个镜头，就是真正到成功的时候，现场所有的工作人员都在鼓掌。然后我那一刻我觉得我觉得原来可能动作戏有时候也需要一点运气来帮一下。对，所以其实你看那个镜头本身的设计是，我打每一个人只有1下，这个一人1下，这个人1下，这个人1下。但当时就是自己就恼了，结果你看每个人都是2下，一路打就打得自己越来越火，就那種。但是效果還是好的，而且最後做成了，我才覺得挺好。同埋戲入邊咧，真係今次即係你又做咗李連杰爸爸啦，爸爸角色啦。其實但係我見到你個女其實因為佢前邊都講佢係識功夫嘅，但係點解冇一場好似你細個咁樣，即係同個女一齊打？有冇諗過呢啲咁嘅場口咧？其實有冇Kenji上？其實都有一點點，但是可能因為這個電影裡面需要打的人太多了，就沒有部分給到這個演我女兒那個角色。但是其實你看裡邊有一些橋段，它是我覺得是致敬了《新少林五祖》。就是你看我從那個我把我女兒救出來之後，我們2個人跑到下邊，然後我女兒跟我說，她上面還有很多小朋友在，還想回去救她。這個就是《新少林五祖》裡，從那個馬家出來之後，我跟李連杰老師躲在那個牆角，然後我跟他說，我說我還有一些小兄弟，對，我覺得那個非常非常像。然後我當時拍的時候，我就感覺哇，我說我以前的時候是這樣抬着頭跟李連杰大哥說話，然後現在的我是低着頭跟我女兒說話，哇，那種感覺真是，有意思啊！你覺得即係而家動作片嘅變化咧，即係好似你細個拍呢啲電影咧，同而家你拍火遮眼，你覺得最大嘅分別係咩咧？而家嘅即係話，因為可能而家嘅電影係咪都喺剪接上啊，或者係即係嗰個節奏上又好似有唔同咁係咪？我覺得
火遮眼其实就是它是一种特别的风格，我觉得它是不是能代表现在主流的动作片的拍摄，我觉得也不一定，因为它太特别了。所以我只是觉得火遮眼的这种拍摄方式对我来讲是非常新颖的，而且我觉得它的动作上的思路是我从来没有见过的。以前我们经常在拍动作片的时候，我们会在这一段打斗当中，我们会想一些特别的记忆点，比如说我们可能几招之后要有一个漂亮的维亚动作，或者要有一个大的反应，就是来不停的刺激观众去看。但是火遮眼它不是，我觉得火遮眼它是通过一个整体的动作的编排，把它达成一个非常好的视觉效果。他没有在乎这个点我是不是要完美，那个点我是不是要特别，他是希望整体的流畅，然后让整个这一场戏都变得非常的不一样。我觉得其實是一個創作思路上的不同。咁同埋真係啦，即係大家見到喺外國咧係相當之受歡迎啦，或者你嗰陣即係喺現場啦，即係喺唔同嘅地方咧，你嗰個感受係點咧？即係哇，即係佢真係全場嘅觀眾喺度，即係鼓掌啊，真係好係啦，喝彩咁樣。就是虽然我从小拍戏，但是我从来没有试过这种，当然就很自豪嘛。我觉得我们的动作电影就再一次被全世界观众能看到，而且被他们喜爱，而且当你真正跟他们近距离去接触他们，感受他们那种时候，你觉得他们是真的很佩服这部电影，就是他们能跟你说出来的夸你的东西不多，他们也没有说哇这段的特别好，就是 crazy incredible，他们就是这样的词，他们只能这样说。对于他们来讲，他们觉得啊人能身体做成这样的一种动作编排，他们觉得是很难以置信的。我觉得是真的震撼到了他们。你覺得你最大嘅轉變係咩？你有冇覺得就係咁多年嚟其實？我觉得最大的转变肯定是年龄的转变，然后确实是在思考一些问题上，肯定是要成熟很多，不管是从文戏的演绎方式，还是到动作戏的处理，我觉得都是在有不同的思考了，已经跟以前想的不一样了。就像可能以前还会想这拳打得漂亮不漂亮啊，那现在可能就会想这拳打的是不是有味道，或者是不是适合当下的这种情绪来打，所以可能就是想的会不一樣了。係。咁未來嘅方向你覺得點咧？即係好似繼續。我都希望自己可以按照火遮眼的这种标准，然后拍出至少不差于这部电影的动作片出来，至少是在纯粹的动作电影这条路上，我想繼續走下去。咁今日好多謝阿謝苗咧，多謝多謝。係啦，咁我哋真係繼續支持下火遮眼咧，同埋真係預祝真係火遮眼真係喺全世界啦係好成功啦，係咪？咁好多謝你，多謝，多謝你，多謝你，唔該晒，唔該晒。我哋繼續咧火遮眼啦，好，我哋下次再見。下次再見。